接近一直在后退，你的崩溃在窗外零碎。我一路伤悲，离开有你的季节。礼物不需挑最贵，只要香榭的落叶。为你弹奏肖邦的夜曲，纪念我失去的爱情。今天就是来我们的接歌挑战，路上随机抓人，而且这次的主题你最拿手的，周杰伦。每次我们去 KTV 都会唱的《亚洲天王》，在这里面全部都是有关周杰伦唱的歌。直接先抽，各抽一支签。哦，还可以，不错，真的很简单，我很会唱这一首歌哎。这个是我的歌哎。那就先由我开始找啊，我觉得这首歌适合那种北漂青年，北漂青年。您好，您好，打扰了，想询问一下，你对周杰伦熟吗？算可以吧。我们现在来玩一个接歌挑战，然后唱第一句，如果你会的话，就把后面的唱出来。接近一直在后退，你的崩溃在窗外零碎。我一路伤悲，离开有你的季节。你说你好累，已无法再爱上谁。风在山路吹，过往的画面全都是我不对。细数惭愧，我伤你几回。哇塞，而且我前面还唱走音，你很厉害。我当然听得懂，就词是记得的。我前面有点跑调，因为我对这首歌好像有点没有那么熟悉。你以前是有参加过什么歌唱比赛啊、练习之类的？蛮长的。看到那边栏杆两个小帅哥，感觉应该是会唱歌的。Hello， 你们好，我是一起上学吧一个 YouTube 节目。你们谁比较会唱？这个。刮风这天，我试过握着你手。但偏偏遇见街，把距离睡得好远。还要多久，我才能在你身边？大概是，好啦，算过啦，这算过，他唱错段而已。啊，青花瓷，没有我的简单。欸、这首歌我很喜欢诶、欸，感觉要是那种眼镜或是文青女神那种感觉。但我这个感觉，没眼镜应该可以。很需要两分钟的人，走吧。那你要找哪一种文青 girl？ 还有那对文青 boy， 好像也可以啦。但我就想找个文青 girl。请问你愿意接受我的挑战吗？可以。天青色等烟雨，而我在等你。炊烟袅袅升起，哒哒哒哒哒。等一下。可恶，被选手赚到。那恭喜刘浩文这组没有得分。可恶！我要找一个看起来很需要两分钟的人。想问你们平常在听周杰伦的歌吗？再给我两分钟，让我把记忆结成冰。然后呢？别融化了眼泪，你妆都化了，让我怎么记得你叫我忘了吧？记得你叫我忘了吧？你说你会哭，不是因为在乎。OK， 不算分，因为你找的是这一位。我问他们两个啊，人家如果找到两个，然后其中一个会唱，我也让你好。好，那这样还是你们唱的完全正确。谢谢你们。现在的比分是2-1。这一组不能再输你了，终于抽到我的歌了。这样唱第一句，然后你就接着唱。你说吧。渐渐放下，会走更远。自己去改变你走火和时间，你用你的指尖阻止我说再见。后面就忘了。有，他黄色地方都有答对。周杰伦获得了一分。很巧的，我们遇到一个熟悉的老朋友。真的很熟悉呢。我只能永远读着对白。读着我给你的伤害，我原谅不了我，就当哒哒哒哒。但我只能永远读着对白，读着我给你的伤害，我原谅不了我，
就请你当作我已不在。哦，对，对了，是吗？对了，好 ，OK。那你会唱后面的吧？我睁开双眼，看着空白，忘记你对我的期待，读完了依赖，我很快就离开。谢谢，你可以离开了。谢谢。现在还是我领先哦，你小心点。哦。说好的幸福呢？这首歌绝对是会的。我是告白气球，这首歌就跟我一样甜。啊？你说你有点难追，这首歌怎么唱？你到了吗？这个。你说你有点难追，想让我知难而退。OK， 等一下真的。好了。只要想显得落。我们现在就来去找找。好了，不理你了，我要去找了，拜拜。那边有个长头发的高高的男生，待会儿我唱一句，那你帮我接下去唱 K 吗？好啊。有些爱只给到这，真的痛了。高。怎么了？你累了？说好的幸福呢？我懂了，不说了，爱淡了，梦远了，开心与不开心，一一细数着，你在不舍那些。糟糕，没关系，但你已经答对了。跟演出看到你觉得你非常的甜美。我是一个 YouTube 频道叫一起上学吧，我们现在在录街头的接歌挑战，唱第一句，然后就接着帮我唱下去。你听不懂也可以不要接。他听得懂，这个我特别练过的。你说你有点难追，这首歌怎么唱？听到了吗？你说你有点难追，想让我知难而退。礼物不需挑最贵，只要香榭的落叶。他居然听懂徐哲在唱什么？营造浪漫的约会，只要什么？有了你就拥有全世界。其实他唱的对，因为他黄色的地方都有搭的。那我们就一起合唱吧。你说你有点难追，想让我知难而退。礼物不需挑最贵，只要香榭的落叶，营造浪漫的约会，不害怕搞砸一切，拥有你就拥有全世界。哇，爱的有啊，爱上你从那天起，甜蜜的很轻易。他们 key 太高了吧？你自己平常在网络上也是会有拍一些 cover 唱歌吗？哦，会，但是比较少。可是我下个月，这可以宣传。我下个月会发单曲，这首歌叫《不想要你回来》，然后是我自己写，作词作曲。不想要你回来，不想要你回来，不想最后自己一人面对，童话故事没有你的结尾，直到所有人与你不同，最特别在我心中，到底懂不懂我最真实的感受？不想说，不想懂，然后错过。谢谢。好听哎。那来到我们最后一浪抽。最后一浪了吗？对，抽签。龙卷风。龙卷风我可以。花海我好像。默默离开，陷入了危险边缘，不要你离开。他会。思念变成海，这个船我停不来。他竟然会。是 Karen CC 吗？哪里？橘色头发很好认，很好认，我们是这样。这，我不确定。请问你是 Karen CC 吗？怎么又见面了？我们咋这么久不见？哇，我们居然抓到神兽哎！路边神兽哎！我们今天在录一个接歌挑战，因为你都不知道什么歌，那你一个人觉得他的歌应该比较会唱，你可以形容一下自己，就像我一样狂风暴雨的那种感觉。OK， 我好像知道了。野性疯狂，你呢？那我就天打雷劈啊！好 ，Yes。静静悄悄，默默离开，陷入热危险边缘 ，Baby， 我的世界已狂风暴雨。爱情来得太快，就像龙卷风。我真的记不住词，来，那你要唱前面吗？好，这个合唱机会，羡慕巴罗。
静静悄悄默默离开，陷入了危险边缘，贝贝，我的世界已狂风暴雨。爱情来得太快，就像龙卷风，离不开龙卷风，来不及逃。我不能再想，我不能再想，我不能。Yeah! 哇，我好像免费听了演唱会，那我就直接矛头指向那边的三位小朋友喽。周杰的歌会唱，好，那我相信你们了。不要你离开，距离隔不开。思念变成海，在窗外已经不来，原谅说太快，他爱着大海。他黄色的地方唱对了，我就是有分了，平手咯，徐志龙。所以我们要在最后的世纪 PK。哇这，夜曲，你会吗？为你弹奏肖邦的夜曲，纪念我死去的爱情。你他唱这样我听不懂。我抽到圆游会，我顶着大太阳，只想为你撑伞。我要去找人了，不管你。干嘛？唱的一模一样啊。不好意思，打扰了。我们在做一个街头的接歌挑战。请问你平常有唱歌的习惯吗？有。你有在听周杰伦的歌吗？有，我唱一句，然后你帮我接下去唱，可以吗？好，我试试看。为你弹奏肖邦的夜曲，纪念我死去的爱情。和夜风一样的声音，清脆的很好听。然后之后，然后什么了？手在键盘敲很轻。他其实过了，对不对？太过了，那你可以看一下。哦，为你弹奏肖邦的夜曲，纪念我失去的爱情，跟夜风一样的声音，心碎得很好听，手在键盘敲很轻，我给的思念很小心，你埋葬的地方叫幽冥。哇，你平常的打扮都是这样子吗？因为我们刚才演出看到就觉得你很特别。你平常是这样穿？平常就这样穿。马来西亚人，你是马来西亚人，很有个性啊，很有个性。好，这首歌很简单。我顶着大太阳，只想为你撑伞。哇，怪歌词，你知道吗？好了，你不要勉强。好的，我们的接歌挑战就到这边结束啦。今天的热，不要不要不要，我不在乎。我就是胜者，开心免费听了 CC 姐姐的演唱会。对，然后还有我们访问到很酷的人，他真的很有个性，我很欣赏他。我很少看到有这么酷穿着的。喜欢我们影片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还有开小铃铛。明明就不习惯牵手。为何却主动把手扣？你的心事太多，我不会错过。明明就他比较温柔，也许他能给你更多。哦，破一个，没意思了。他开头这句我有点忘记怎么唱。我会。有些只给到这，真的痛吗？来，他是闹大学的谁？闹大学的小荣，我真的唱得很好。